是等不到结尾。他曾说的无所谓，我怕一天一天被摧毁。等不到天黑，Joey， 什么事情？哇！哇！怎么？你自己想去到也是这样的。你要让我，你要给我一点时间。什么事情？因为我从来没有在香港开过四面台。哇！林俊杰怎么可能？为什么你不开四面台？对，没有，因为我还没有那个机会，就是有这样的一个设计。然后我一直。每次说到香港，我都会很兴奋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场地是一个很神圣的地方。很神圣的地方。然后我其实有个小小的梦想，有一天如果可以在这边开四面台，一定会。今天对我来说，有位很重要的人，他特别来了，他特地来飞到从新加坡飞过来，不是来看我，是来看你。我知道，我妈妈，我知道，你的头号粉丝，我真的太感动了。你来不止，还带了妈妈。没有，我们是分开来的，我们是分开来的。真的，我是来工作嘛，我们是来当你的嘉宾。可是我妈妈是特别来看容祖儿演唱会的。真的吗？她说，我妈妈来说，原来你是容祖儿今天的嘉宾啊。没有了，开玩笑，她真的。很喜欢你，安迪啊，还带来盘丹片给我啊。对，我在新加坡的，也很喜欢吃绿蛋糕。很喜欢，还有海南鸡饭，下次可不可以带？可以可以，没问题。肉骨茶的，肉骨茶可以。可以，那就好了。要不要我教你说一下，广东话？我能够识少少。看没有？识少少。妈，我妈系呢？系呢度。在这里啊，我不知道丢脸怎么讲，没丢脸啊，我丢他的脸，我丢脸哦，丢脸啊，丢脸啊，因为他是广东祖籍，所以他粤语广东话讲得很好，对，你要教我几句厉害，厉害的给妈妈看一下 OK， 容祖儿好靓，容祖儿好靓啊，是不是啊，英王娱乐好多钱，英王娱乐好多钱，英王娱乐好多钱，好多钱，钵仔糕好好食，钵仔糕好食，钵仔糕好好食，钵仔糕系咩？钵仔糕，你讲紧系边样嘅钵仔糕？我这个我听不懂。没关系，我说的是你豆腐的话，是吗？对呀、啊。不在乎是什么？我们四面跟你说。好。嗯，哦，是。今天又长知识了。啊？今天又长知识。长知识。长知识。你觉得我的普通话普不普通？其实。普不普通，非常的优秀，对嘛？非常的优秀。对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他们总是取笑我的。普通话绝对比我的广东话讲得好。这样比较不公平。